大家好，我是扫地僧。如果只能选一样财富流传给我的子孙的话，我不会选我的房产，也不会选股票基金，更不会选什么现金之类的流动资产，而是选择我所开悟觉醒到的地黄树。因为就算你让我的子孙一无所有，但如果他们都学会使用这套地黄树，毫不夸张的讲，他们想要女人、金钱、名气还是权力等等的一切，都可以很轻易的得到。这可不是我一个人说的。你知道华人最有钱的李嘉诚，还有当官最有名的曾国藩，他们留给子孙最贵的财产就是一句话，一个说要做一只仁慈的狮子，另一个说要怀菩萨心肠，行霹雳的手段。其实意思都是一样的，就是当一个有手段的好人。只是大家不知道的是，这些话都是出自只传地黄的地黄书里面。我发现我身边做生意比较大的老板都懂啊，不过他们从来都不会跟我聊一句。而我以前是从他们的儿子，就是富二代身上才偷偷打听到的。如果你观察能力比较强的话，你会发现我们从小到大所学到的知识，好像都只是拿来对付好人的。没有一个老师会教你怎么去对付坏人，对吧？那问题来了，有句话是这么说的，人善人欺天不欺，人恶人怕天不怕。你从字面就能够理解到，善良的人容易被人家欺负，但是老天爷绝对不会欺负善良的人。而一个大恶人呢，别人都怕他，但是老天爷是绝对不怕恶人的。大家都能听懂吧？但我不知道为什么大部分人都误解了，就是以为老天会帮助善良的人，然后会收拾恶人。从来都没有讲过，只是说不欺负好人也不怕恶人，不代表说会帮好人和收拾恶人啊。道德经已经讲得很清楚了，天地不仁，以万物为刍狗。意思就是告诉你，老天没有什么人爱怜悯的，他是任凭世界万物自然的发展的。天若有情，天也会变老的啊。所以我刚开始做生意已经意识到，一些大老板尔虞我诈，割穷人的韭菜，但他们反而赚得盆满钵满的。他们长命百岁，吃的用的都是最好的，挑最美的女人，然后子孙满堂，这个就是真相。老天真的发起怒来呢，就好像地震一样，不管你是好人还是坏人，你都得死的。那么我们在人间混，就必须在善良的基础上加上地黄树的手段。没有手段善良就是愚蠢。你可以不去扎人，但你的身上必须要带刺。今天这部影片，80%的普通人都是接受不了的。只有20%的高手才会打中内心的认同。如果你是第一次接触赚钱的地黄树，心里面也许会有一些不适应，那我可以告诉你，这种感觉就对了。当你慢慢的学下去，你就会上瘾，你就可以从人性的丑恶品尝出天堂的滋味。因为凡是你讨厌的，都是你缺少的，更是你需要的。我这频道是赚骗老板、投资家、有钱人的。如果你想要逆天改命、财富自由，我希望你一定要为我撑腰，点赞和订阅。好了，我告诉你一个秘密，无论是以前的皇帝打仗，还是现在当官的、创业的，在我们一无所有的时候，就已经可以弄到一群人无条件的跟着我们了。你先搞清楚一个逻辑，我们是有了人，所以才会有钱，而不是大多数人以为的，你有钱了才会有人。我们可以让一些商业精英，甚至是一些美女，都屈服于我们的人格魅力之下。所有的皇帝，他们传授给子孙的第一堂地黄术，就是教他们如何才能有人格魅力。你在网上搜到任何关于人格魅力的资讯，都无法学到如何才能有人格魅力。要学就只能跟地黄学。记着，要拥有人格魅力，就要做到面坏心好。因为所有关系的破裂，本质上都来自于期望的落空。你对一个人好太多了，他就会习以为常。如果这时候你对他稍微不好一点点，他就会心怀怨恨。这有多重要，你知道吗？当我一无所有的时候，我看见了一个新闻，我才开悟觉醒啊。有一个身家破亿美金的明星，他知道山区有一个男生因为没有钱，所以无法上学事情，于是呢就资助了他上了4年的大学。这个男生呢在这4年间，就好像瞬间成为了富二代一样，他肆无忌惮的乱花钱，甚至逃课谈恋爱，完全是不读书啊。那这个明星后来才知道了这件事，于是停止了对他的资助，但他却万万没有想到，这曾经被他资助的男生倒打了他一把，发长文控诉这明星，想让他名誉尽毁。这明星呢，瞬间就被舆论推到了风口浪尖，自己全心全意想要帮助的人呢，但是到头来却反咬了他一口。记着一个真理，从善人变成恶人呢，只需要一次的拒绝。当你的善良不能够满足他们的期望的时候，他们第一时间想到的不是理解和感恩，而是怨言和怒骂。人性之剑往往超过你的想象。
你喂狗3天，狗记你3年；你对人好3年，它3天就忘了。今天你是皇帝，你每天给一个功臣封田封地，有一天你只给他点金银珠宝，那他背后就会骂你，甚至是反你。一个人深受大恩之后，又和恩人反目的话，他要顾存自己的体面，一定比不相干的陌生人呢更加很多，因为他要证实对方的罪过，才能解释自己的无情无义。所以帝皇叔教的就是把一切反过来。如果你一直没什么钱，那你就把你以往的价值观和行为反过来就行了。这点真的很重要，别小看。你做到了，你的财富直接可以抛开身边80%的人。我身边所有比较有钱的老板，他们一开始给人的感觉就是坏坏的那种，不太好惹的那种。他们把对方的期望值拉低一点，然后呢，偶尔再对别人好一点，这样对别人来说就是惊喜。他们甚至会感动，因为一个坏人居然对我好，我受到了尊重。相反，如果一个好人对我坏，那就是一种侮辱。所以以前的帝皇，现在的老板，总之你想要混到金字塔的顶部，你就一定要有自己的态度。我可以请你吃$1000的饭，也可以请你喝$2000的酒，但是你欠我的$100，你就得还了。这个是规矩，我要的是你尊敬我，不再欺负我的那个规矩，明白了吗？如果别人以命令你的口吻教你给他买瓶水，这种情况下你照做了，你这瓶水买了就没有价值，他会认为你做的一切都是应该的。如果你让他养成了这种习惯，哪一次你不去买水了，他就会对你心怀怨恨。别人对你的态度都是你教会他的，都是你惯出来的，所以你不要去怪别人欺负你，是你一天到晚的跟别人说我好欺负，来欺负我吧。别人每次在试探你的时候呢，你的行为都告诉别人好欺负啊。那么帝皇说的第一课，所有别人要求你做的事都不要去做，尤其是你身边的朋友、平级的同事，你算老几的那种人，他要求你做事就不要去做。但你会问，老板的要求不能不做啊？对啊，帝皇叔教你是当人上人的，而不是说去给别人打工的，还被人压榨利益的。人一辈子为自己才叫做活，而你选择当老板的奴隶，你就没有资格谈活。在这里，既然你有兴趣听我讲话，也代表了你是愿意接触上层思维的人。我不会教你如何打工，我只会教你如何做生意，让生活变得更有意义。在当今这移动互联网的时代，人类慢慢的活在了虚拟世界，而人最多的地方就是钱最多的地方。在互联网上，就算你一无所有，你没有钱，没有背景，没有人脉，你都可以白手起家的，一个人坐在电脑面前创业。我们赚到的利润更是实体生意无法比较的，因为我们毫无成本，而你缺的只是一个想法，缺的只是一个真正有结果，并且可以把一套方法总结为一个系统，让你直接去复制的老师。而我制作一个课程，我会证明给你看，我是如何透过互联网比病毒更可怕的传播能力，打造了一个年赚7位数美金的自动赚钱机器，并且我希望让每一个有报读课程的人都可以直接复制我的方法。而我团队开放了500个免费观看的名额，只要你够快，你就可以完全免费的观看我的商业机密。有兴趣的可以在影片描述上的第一条链接报名。好了，真正有价值的付出，不是因为你要我就给，而是因为我想要给我才给。我可以给你，但是你不能跟我要，我主动给你的，你会感恩。只要你主动给别人的东西呢，都会出现感恩2个字。只要别人问你要的，你给了，别人只会觉得你没有用，只会觉得你软弱。当你试着开始去学会拒绝别人，开始学会以牙还牙的时候呢，你就会发现别人就开始尊重你了，别人不敢再欺负你了。能让所有人都满意的人呢，根本不是人。你不需要让所有的人满意，你只需要让爱你的人更爱你。至于不爱的，叫他滚远一点。接着帝皇说的第2堂课，这世界只有2种人才会一天到晚的宣传仁义道德。第一种是绝顶聪明的强者，也就是富人，而第2种是迷茫失望的弱者，也就是穷人。穷人已经非常惨了，他们为了不想要再受到伤害，所以满脑子都是乌托邦的想象。他一心想要造就人间净土，所以他一天到晚的就是宣传道德。但是弱者就是弱者，他们从来没有想过，上下几千年那些所谓的胜利者，又有谁是完完全全清白的呢？这些穷人只不过是为了逃避现实而已。我所有讲的东西，只有富人或者是潜在富人才能听得懂啊。
一些穷人很喜欢留言说，小医生，你教的东西太厉害了，太黑暗了，太吓人了。他们否定我，并不是因为他们内心里面不认同我，而是他知道自己没有能力学会使用，他怕更多的人学会这么厉害的东西来对付他，所以他就留言呼吁大家不要去学，抛出这种仁义道德，希望能够控制厉害思维的流通。这类人呢，甚至不知道自己是弱者，常常自命清高，最可怜的地方就是输了，连自己错在哪里，输在哪里都不知道。当别人害了他，他还想要换出害他的强者，就好像老鼠被弄了，还去原谅那只猫一样。他觉得他很有智慧，他可以教训富人什么是对的，什么是错的。那么这些对富人，也就是强者来说，都是无所谓的，因为我们看透了人性，所以我们甚至会鼓励更多人成为弱者，然后我们也跟他谈仁义道德，让这些弱者觉得啊，你这么有钱，你还会讲仁义道德，你真是一个好人啊。等到有一天这些弱者都被我们收割了之后呢，他们还会选择原谅我们。所以你会发现一件事，以前化妆品刚盛行的时候，很多人都要求去停止研发和生产化妆品，因为这会不断增加男人强奸女人的数字，对吧？那这些就是弱者的声音。结果我们商人也跟你谈道德，应该让女人也可以拥有变美的自由，对吧？你不要看到一把刀，你就叫全世界的人都不要拿刀。好人用刀是可以救苦救难的。我们都知道佛教的核心理念就是慈悲为怀，也听过救苦救难的观世音菩萨。据说当年菩萨用了很多不同的身份救民于水火，除了有至高无上的形象，其实还有几个面目比较狰狞的形象。你去寺庙的时候就能够看到一些比较凶的菩萨佛像，也就是说连菩萨都需要魔性手段。为什么？答案很简单，因为现实世界是非常险恶的，菩萨不能光靠大慈大悲来普度众生，有的时候还需要运用魔性的霹雳手段来救苦救难。一些善良的人呢，我们可以用佛法来感化，但是一些坏人佛法就可能不灵了，他们需要用霹雳的手段来收服他，然后再慢慢的感化。而这几年很流行所谓的厚黑学，其实我认为这些都只是地黄素的分支，普通人看了会很难受的，但高手看了呢，嘴巴会说这些东西不是正道，但是心里面却爱不释手，甚至用这些手段走上了食物链的顶端。那什么是厚黑呢？我用自己的话去讲，就是脸皮要厚，手段要黑。这不是让你做坏人，而是做有手段的好人。你要做个有钱的好人，而不是只做好人。厚黑地黄素是你创业赚钱，或者是在职场想要升官发财必须要掌控的狼性手段。你想要把它理解透彻，你只需要把《三国演义》看一遍就够了。里面你只看两个人，跟曹操学手黑，跟刘备学脸厚。我这一辈子最敬佩的人就是曹操，他的特长在于手黑，在于感动人。面对利益时候呢，绝对不会谈一丝的感情。无论是对他有救命之恩的吕伯奢，还是名医华佗，出名像孔融呢，他都是眼睛不眨一下的全部杀掉，并且明目张胆的说，宁可我负天下人，不可天下人负我。他的手段可以说到是黑到极致了。那很多的弱者都会说曹操是个坏人，曹操只回应一句，世人昨天看错了我，今天也看错了我，也许明天也会看错，但我还是我。这句话何等的霸气，直接征服了我。只有富人才能看得懂，曹操绝对不是一个坏人，因为在那个东汉乱世是很容易就死掉的，而死了不是只有你自己死这么简单，而是你整个家族整个国家跟你一起死。所以他的命比任何一切都重要啊，因为他身上肩负了太多的人命了。那个时候动不动就有人组织军队，每个人都想着能不能弄个皇帝来做，所以天天都在打仗。今天我打赢了你，明天你军队的人和钱都是我的。而曹操想要压住和收复这些人呢，他不得不使用一些地黄素的霹雳手段，这样才能尽快的让世界恢复平静，让百姓不再受到战争的折磨。而这刘备，世人都说他仁义道德，但是很多人都不知道，他的特长其实全在脸皮厚，会哭，遇到不能解决的事情呢，就对人痛哭一场，卖惨卖仁义。孙权一时心软，借了荆州给刘备，还把妹妹嫁给了刘备。结果刘备属于演技派的大师呢，转脸就露出了獠牙，再也没有还过荆州。这里面哪有仁义和诚信呢？所以你一定要把自己的獠牙藏得深一点，平时满脸笑哈哈的，关键的时候一拳打过去。平时讲道义，也就是厚脸皮，关键的时刻就跟他讲利益，也就是黑手段。
这样才能保护自己啊。那到底什么是地黄素手段呢？接下来我讲的这第3堂课会直接冲击到很多人的价值观，我讲出来会得罪人，但我还是讲了，因为我是真的希望跟我以前一样，生活在底层但是有资格混上去的人，可以听到这些外面不可能听到的真相。孙子兵法教我们，兵者诡道也，也就是骗人的意思啊。你在电视上看到的政客、名人、富人，有没有是绝对不会骗人的？古往今来，只要是人，3岁之前就已经懂得怎么去骗人了。人的成长就是要决定什么东西可以让别人知道，什么东西不可以让别人知道，谁都逃不了骗。这是动物谋生一种本能。自然界一些动物都懂得利用保护色来欺骗它的天敌，人也是一样。我们都说过谎，骗过人，也都必须要说谎骗人。我之前看过一个统计，成年人每星期会说1到3次谎言，其中有1到2次是对老婆讲的。90%的人都承认经常说谎，而20%的人只要一天不说谎，那一天就会很难受。更有分析说，几万个谎言发现大学生平均3次交谈当中呢，就有1次是说谎的可能。那么就连普通的老百姓都会骗人，更何况是富人呢？那既然只要是个人，只要是个动物都会说谎的时候，为什么我们不把说谎这项技能提升到极致呢？所以你想要财富自由，我们反而要向老千学习。对，你没有听错，就是向老千学习。我们不仅要学老千的手段，还要学老千的性格，更要学老千的远见。但很重要的是，我们不要犯法。从道德角度来讲，老千的所作所为在社会上自有公论，法律也不会容忍他们的。我们不要学老千的那个害人之心啊。不过孔子说，道义有道，老千身上的道，也就是他们的优点，绝对也是每一个富人都需要学习的。所以首先我们要学老千的远见。一般的人做事业只会天真浪漫的幻想，每个人都是他的客户，分不清楚谁才是真正的为他付钱的客户，没有一套好的方法去辨识和审核客户，每次见客户都很在乎客户，把自己的价值变得很低。而老千告诉我们，一定只能把客户的尊重放在心里，不能放表面，表面越尊重，他越不把你当回事，你越掏不了他口袋的钱。我见过有些电话销售员一天打起100个电话，连1单都成交不了，心情不好就一天抽好几包烟。为什么呢？被电话那边陌生人骂的啊。而老千绝对不会用这种患得患失的心情，他们不会去骗每一个人，他们只会选定目标来行骗。他们有一套系统方法来审核客户，谁会受骗，谁不会受骗，他会在第一时间看得清清楚楚，明明白白，不会浪费时间找错对象。而第二，向老千学习性格。很多人去开发新的客户，经常被拒绝，心情很低落，他们就开始自欺欺人，相信只要我被拒绝次数越多，只要我能够坚持下去，下一位客户一定会跟我 say yes 这一类的鬼话。而老千会信仰一套哲学，贼不空手，这一招骗人的方法不行，就立刻改变另一招骗人的方法。他们绝对不会无计可施，直到骗到人为止，而且不会灰心，他们比你的心态好多了。这套方法不行，就换另一套方法，千变万化的方法，乱刀飞起，直到你中到流血为止。而第三，要学习老千的手段。你去见客户，把身段放得很低，没有办法让客户觉得需要你，反而让客户觉得你很需要他们。客户的价值永远比你高，你低人一等。那低人一等呢，是很难把产品卖给一个比自己身份高的人的。而老千一出手，就可以让自己的价值变得很高，受骗者的价值就变得很低。老千可以让受骗的人没有主控权，会让受骗的人觉得很需要他，让受骗的人没有选择权利。他们看透了人性，只要你是个做生意的人，想要把产品卖给人，就必须要掌控人性。看不懂人性，就算你拥有再好的理念、再好的产品、一流的人品，也没有办法赚大钱。老千研究人性是绝对的高手，因为他们看到的是人性的贪婪和恐惧，他们可以牵着人步步为营，得到他们想要得到的一切。营销大师和老千人也是一样的，只是一个不犯法，一个犯法而已。那第四，学习他们学习的精神。多数人无法成功，因为不爱学习。这世界不缺聪明的，只缺顺势而为的人。老千一看方法不灵，就会立马埋头学习。我们赚钱做生意也一样，10年前看到实体生意已经饱和了，所以第一批去做电商的人基本上都是千万富翁。而这些年电商也开始饱和了，人类更愿意花钱在精神层面的需求上，所以 YouTube 自媒体创业就变成了主流。
因为你只需要做4件事：写稿、拍片、剪辑、设计一下封面图。你可以自由的安排工作时间，你不需要每天8小时的工作，你每天花1-2个小时写文章就可以了，其他时间可以完全自由。因为创业是在建立无形的资产，你完全是零库存的，不需要任何生产，它是真正的无风险。就传统的创业，无论是租办公室，无论是进货，无论是服务，都有成本。但是呢，你做自媒体，一台电脑就可以了。那如何才会有流量呢？做什么题材，怎么做呢？最重要的是，我们是在 YouTube 做生意，而不是打工。也就是说，我们不仅要赚到广告费，而且我们还需要吸引客户，然后付钱给我们。这些答案我完全把它放在创业商学院里面。除了会教你网络赚钱的道语术之外，我还会给予大家一个科学系统，就是大家只需要复制这个系统在 YouTube 做生意，你将会从0到1到100。而且这是永久的，也就是说以后还有什么其他赚钱的项目，我实践过也会在里面告诉大家。那现在加入，除了前期优惠以外，还可以获得我们财富自由品书会永久会籍。除了可以听我们团队拆解100本书之外，我本人也会在里面举办一些不定期的财富自由课程。另外还有一个几千人的 Facebook 富人精英群组，目的就是让大家在里面抱团，有兴趣的可以在影片描述上的链接报名。另外，第5本书里面最重要的心法就是，你必须要意识到这个世界，你讨厌的才是你需要的，而你喜欢的东西呢，都是你不需要的。我先问你一个问题，有没有人喜欢喝不加糖的咖啡，就是很苦的那种？有没有人喜欢喝啤酒？有没有人喜欢吃生蚝，喜欢抽烟？又有没有人喜欢吃臭豆腐？很多人都喜欢，对吧？那这些东西呢，不是每个人都喜欢，但你会发现，一旦你喜欢上这些东西，往往就会对它欲罢不能，甚至还会上瘾，对吧？而大部分人在第一次尝试这些东西的时候呢，都会觉得不仅不好吃，而且还会感觉到难以入口。但是你会发现，这些难吃的东西呢，只要我们继续吃下去，慢慢的你就可以在这些又难吃又苦的东西里面品尝到另一番的滋味。但是这些东西都是成年人才可以吃的，你不会把什么黑咖啡、啤酒、香烟去喂小孩的。为什么？因为小孩的味觉是很单一的，他们基本上就喜欢吃甜食，凡是甜的东西呢，小孩就喜欢吃了。但是你会发现，成年人的味觉里面呢，就已经被开发了，已经很多元化了。成年人的舌头可以从各种的苦涩，甚至是臭味当中品尝到天堂的滋味，对吧？而我想要说的是，如果你已经是个成年人了，你的味觉应该是多元化的，你就不应该跟小孩一样喜欢吃甜食。小孩的脑子没长大，你也没有长大；小孩的舌头没开发，你的舌头也没开发。如果你认为人性只有美丽的一面，而丑恶的一面你就完全不能够接受的话，那么你就像一个味觉还没有开发的幼稚成年人一样，你还没有长大，你还活在童话世界里面。很多人长到30岁了，讲一些人性的丑恶就接受不了，整天就只知道宣传仁义道德，这样就等于你天天在传播只有甜的东西才是最好吃的。但真正的成年人呢，就是喜欢吃这些酸的、辣的、苦的、臭的、腥的。你不要以为这些恶毒的思想，这些不好的思想是不好的，越是恶毒的思想里面，就越能够品尝出天堂的滋味。当你也能够接受人性当中自私、丑陋、恶的一面的时候呢，这时候你就对地黄术入门了。好了，有什么问题可以给我留言，只要你们在我今天说的内容里面找1-2句话是有用的，能够帮助自己的人生过得好一些，我就心满意足了。那么接下来的每周四8点30分，我都会继续分享关于成为富人、企业家、投资家、达到财富自由的免费信息。如果你不想要错过，我还是呼吁你订阅我的频道，然后打开小铃铛，然后无私把影片分享出去。我真心祝福为这部影片点赞兄弟姐妹们早日达到财富自由。好了，我们下个礼拜不见不散，拜。